OK， 我们开始今天的运动了。今天这样吧，今天开始运动。今天这条道是我去公司的一条道。今天我打算跑一跑，看看感觉怎么样。因为我打算过2天开始每天骑自行车上班。对，那么这条道我觉得是可以的，是可以骑自行车的。前面我的朋友在骑自行车，然后今天在这条道刚好跑一下，跑一个5公里跟他家。OK， 音乐放出来吧，先。最近开始录了一些跑前碎碎念的短视频啊，因为有的时候有人会觉得我碎碎念半个小时，对吧？也没有重点，那么把一些重点总结了一下，发了几个稍微短一点的视频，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看。反正咱们跑的时候，心率较低，试着加速吧。啊，心率较低居然，这要调一下。啊，这车蛮酷的，我觉得。心率提醒我调高一点，今天很热，所以说差不多调高一点 OK 的。OK， 音乐。最近播放，看我的歌单，最近有一首歌还蛮好听的，都是年轻人听的歌了。但我觉得跑步听点轻松的也蛮不错的。OK。当前心率143每分钟，处于有氧区间。帮我看一下，这边的路里面还有一条路，不知道能不能走。我觉得一会儿走一下，因为这里面是公司的路。如果公司的路自己公司的话，那边是 FedEx 嘛，对 ，Air Canada。公司的路有可能它是让走的。OK， 这块就到头了，前面应该。OK， 然后我看看怎么走这个路。OK， 这边到这儿应该可以过去，我觉得。心率较低，试着加速吧。从这边过去吧，看这边能不能过去，试一下，应该可以。前面 stop sign， 这边应该到我公司的停车场了。44.4每分钟，处于有氧区间。我觉得今天速度可能有点慢，最近在练习这种超慢跑，就压着心率跑，对，然后之后再跟大家分享这件事。我先看一下这个停车场是不是我们公司的停车场，好像是。看了这条路没有问题，我应该是可以走的。上班的话，直接骑自行车上班了，打算。我觉得如果有这个道路路面的情况允许的话，对，骑自行车上班蛮好的。这右面是一片停车场，今天星期六应该有人还上班。对，在周六的话，一般车不会停在这边。这条路封了，不让车走，让车走 OK 的，自行车能骑进去。OK， 又回到了我曾经战斗生活的地方了。FedEx， 当时来这公司打工就是因为看过那个《Castaway》那个电影，对，觉得可以往回走了。好，
没有问题，路线检测成功，往回走。这是不是我同事？不认识，可能现在来了很多新人吧。唉，这里面又都有充电桩的，蛮好的。可惜我没有电动车，对啊，然后蛮想换一辆的。但是现在如果有机会能跑步的话，尽量跑步的。这个人路过，慢慢往回跑。我觉得有点慢，稍微加点速了今天，6分配速。OK， 最近焦点话题聊一聊吧。对啊，最近你看我速度，哇，已经6分多了，不行，我得加点速。这个飞机起飞了，有点吵。既然到机场了，就聊聊最近比较火的国泰航空的事儿。从这边走，从这边走一下看看，试一下，试一下这边，聊一下国泰。6分38的配速，开玩笑嘛？我得加速了。OK， 我聊聊国泰航空的事儿啊。国泰最近上了热搜嘛，因为服务态度差。对，我怎么看呢？我基本上坐在床上刷手机看，这事儿没什么好说的，对吧？就是说实话啊，我这边也有一条路，我等一下试一下这条路。只要是能抄近路的，我觉得都可以抄一下。航空公司嘛，我刚飞温哥华的时候，我被海南航空也恶心了一下。我觉得大家可以想一个问题：你没被航空公司恶心过吗？除了国泰以外，肯定都被恶心过吧？如果你经常坐飞机的话，对吧？我觉得几乎我坐了这么多航班，你要说100%满意的，我感觉没有，真的没有，这都会有它的问题的，你知道吧？然后，这飞机起飞的声音蛮大。看一下这边的路，里面走不了了吗？里面走不了了吗？里面能走吗？看一下。哎，这儿好像能走，这儿到公司更近了。这个高压电，这个高压电往这块直走，看能不能过去。这块有片高压电线工厂，我往这边走了，看一下，那边应该过不去了。对，航空公司嘛，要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 FedEx 的飞机。对，这也是 FedEx 呢，也是一个传统的物流公司了。对。大家如果看过《荒岛余生》，应该都熟悉汤姆汉克斯就坐这飞机。对，总部在孟菲斯，这是温哥华的分部。这边也可以走，可以了。我的上班路线找到了，从这边走更近，非常好。这一片呢，这片空地本来要建我们自己的停车场，结果呢，说了好多年了也没建。对，anyway， 这边的效率就比较低。这边就是我们公司了，我也没问题，非常好。
下次再打招呼吧。OK， 这边有个近路，下次可以抄近路了。这边好像修停车场。OK， 继续。FedEx， 真的当时只是因为看了《荒岛余生》，因为有一段时间经济很差。然后就是想赶紧找一份工作，为了，对吧？为了这些原因，然后就想 UPS、FedEx， 还有加拿大的这个 Purolator， 包括像 DHL， 选一家吧，随便去干一个。然后第一选择就是 FedEx 啊 ，FedEx 在北美这边名声还是蛮差的，据说就是给人送，大家可以有兴趣看 YouTube 的频道，给人送包裹，对吧？就是乱扔之类的。对，但其实你在这边工作之后，你会发现，根本不是那样，因为基本都是个例。对，当时也是因为我觉得这高压电会不会危险，我离这远一点。当时也是因为那个看那个电影很喜欢，就觉得有印象，想看真实的 FedEx 到底是啥样的。对，后来建立之后也就还好，也没什么。对，这最近经济又真的很差，金融危机什么的。上前面看一下，然后反正现在这个整个这个全球经济都很差，就随便就回原来的公司还算稍微稳定一点，做一做，再想其他的办法吧。OK， 这边大门锁了，大门锁了，不知道有没有其他路可以走。这大门锁了，前面应该 OK。OK， 这是刚才过来的路。OK， 没问题。从这进来之后，第一个胡同就可以过来了。几公里了？不行了，我得加快速度了。2公里，12分钟。OK， 我再绕一圈，你可以休息一下。OK， 我再绕一圈。OK， 我朋友帮我过来一起探路，看自行车能不能骑。OK， 没问题，这条路选择的非常好。上班我估计骑自行车10几分钟就能到。OK， 对啊，《荒岛余生》这个电影，如果大家没有看的话，我还是很建议大家要看一下的，非常好看。对，我之前有讲过这个。哎呀，对啊，刚刚飞机频频的起飞，这又一台飞机起飞了，这是叫 Flyer 还是 Alair？OK， 航空公司嘛，我觉得首先人们对于航空公司的这个期待太高了。当然了，我做的大部分路线都是国内，还有国内分欧华这些路线啊，顶多去旅游，偶尔去日本、韩国那边可能做过一些，那基本都是跟国航差不多的。就是说，它服务也就那么回事儿，对吧？好不到哪儿去都有过什么延误啊，我觉得大家可能都碰到过延误啊，或者给你安排什么时间特别差呀，对吧？各方面的不好的东西都有。对，包括上次我做海洋航空公司也是嘛，要把我跟另一个人陌生人安排到一个房间，我说你不怕我是变态吧？对吧？人陌生人安排到一个房间，怎么想的？而且是你们自己航空公司的问题。OK， 结果呢？所以说呢，当然这种歧视的事儿啊，因为这个国泰航空公司这次涉及到歧视的问题了，所以说稍微严重一点，可能从这
面走一下，因为这种东西呢，很多人都讲过了，真的就是骨子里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香港的问题遗留下来的一些问题，它背后40%太古集团嘛，对吧？这些大家可能都查到过，对吧？这都是骨子里的东西，所以说这种东西也没什么好说的，歧视一直都存在，只不过这次，对吧？国泰就是到了风口浪尖了。对，国泰我是没有做过了，很早以前我们是以前留学的时候，很多人会做，但现在其实已经很少，几乎就是不太会买国泰航空的航班了。对，anyway， 我只是觉得歧视这件事儿啊，很普遍的，对，所有人都经历过，觉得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对吧？现在咱们中国已经强大了，对吧？我觉得他们一旦说出那种话，是他们自己的底气不足，咱们完全可以底气足一点，对，底气足一点就没什么，愿意说就说去呗，对吧？这种东西，自己底气足了，有的时候听别人讲话，可能你的感受也不一样。对，如果他在我面前说这种话，对吧？那我肯定会怼他，这是一定的。第二就是，我觉得我也不会觉得怎么样，我只会瞧不起他，你知道吗？我很 feel sorry， 我对 feel sorry 什么？对他我觉得很 feel sorry， 我觉得他很可怜，很无知，然后对啊，我就 feel sorry about that， 对，没什么好说的，反正我是不太会去选择国泰这种航空公司的。啊，我觉得今天速度真的很慢。啊，35、36、18，不行，我得加速。OK， 但这个距离可能不够我跑这一段，我再跑一圈，再跑一圈再回来，距离不够，不然快3公里了，最后一圈，最后一小圈。如果骑自行车的话，应该会蛮快的。OK， 加速。最近还有什么热点话题？啊，再就是这个 ChatGPT， 这个 AI 的这个事儿。对，哎呀，我最近有用，然后我视频里头也有讲，大家可以去听一听。我觉得 ChatGPT 的功能是 OK 的，比以前的普通的谷歌搜索什么的，它这个逻辑性确实很强，但基本都体现在文案上，所以说，它还没有强大到那种地步。当然了，系统现在可能让咱们用的是3.5版本的或者4.0版本的，对，4.5版本的据说不让开发嘛。我觉得它的潜在能力完全没有开发出来，我觉得，对，所以说它到底是不是很强大呢？就是它自我学习这个能力，我觉得普通人目前还感受不太到。最后了20秒，还再快一点。哎，加速！没想到有一天会在公司这儿不停的跑。今天心率肯定是快了，今天真的很热，但是没办法，对啊，说好的3公里5公里30分配速咱们能做到。OK，ChatGPT 人工智能这件事儿呢，咱们以后可以再慢慢聊，因为它有很多可以聊的。一直让我调整心率，但是我前面跑的有点太慢了，还是加点速吧。Lay down, Sally。这段距离这么不扛跑吗？这几步就到了。OK。
下个话题聊什么呢？几点了现在？看不清，在那边。啊，最近还有一个事儿，挺热的。但是呢，这件事其实本来我不太想聊。为什么不太想聊？我跟大家等一会儿再讲。先说一下，这是什么呢？就是有一个老师，对，大家可能都看新闻了，一个老师在小学里开车，当然是不是故意的了，压死了个小孩，对，压死一个学生，然后学生家长去学校了嘛，对，就很痛苦，儿子死了，孩子死了，不知道孩子女儿还是儿子，很痛苦。结果呢，孩子死第7天吧，头七，他妈妈跳楼自杀了，对，然后摔死21楼吧，挺可悲的一件事儿啊，悲剧，这是个悲剧，对。那他妈妈跳楼自杀的原因呢，很多人都是说，因为受到网暴了，对，因为他妈那天去的好像是穿着一个黑色的工装，有点像大堂经理那种黑色的工装，那就有很多人就说啊，孩子怎么样了，还穿的这么时尚啊，就怎么样了，对，就是各种的怎么说呢，嘲讽吧，冷嘲热讽，非常的不好。然后很多人就说，母亲是因为这个网暴，孩子已经死了，然后又遭到网暴，然后又遭到网暴，然后那个他跳楼自杀的啊，原因我不想说啊，网暴这些人呢，我也懒得说了，因为网暴的人太多了，就你明明说了一句话，非常没有观点的一句话，还是有人会没事骂你一下或者怎么样的，很无聊。这种人我已经懒得吐槽他们了。我想说的是什么呢？现在这件事一发生，一大堆这种自媒体自己做账号的这种就开始谈这件事儿，聊这件事儿，说白了就是在蹭热度，就是你说你蹭这个热度，对吧？你蹭这个热度跟那些网暴的人有什么区别啊？一副嘴脸说什么啊，这事怎么不好，怎么地了，干嘛呀，对吧？这种我觉得就是在蹭热度。你觉得他真的很关心这个妇女吗？对吧？包括现在就说那个老婆自杀了，说丈夫什么过2天就能找着新的了，对吧？又有这种人又继续在网暴，还有人拿自己蹭热度在聊这些事儿。我觉得啊，如果你是个新闻频道，你报道一下就算了。太多的这种频道是自己的频道，不是新闻频道，就自己的什么微信公众号怎么样的，对，就去聊这件事儿。我觉得往回走吧。我就是觉得，就是完全就是在蹭热度。我觉得这种人也很和耻一样的。对，那当然我今天也在聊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我刚跟大家说了，我说不太想聊这件事儿，好像我蹭热度似的。但重点来了，对吧？我的频道是没有人看的，我的平均播放量，一个视频才3到4个人、5个人看。就是我现在说这段话，可能根本就不会有人看到，而且可能真的有一天有人看到的话，这个热度早就已经过了，你知道吧？所以说，我说这句话，我可以负责的跟大家讲，我不是为了蹭热度，因为根本就没人看我的视频，因为我是在 YouTube 上上传。对，我就想抨击一下这个。4:24分多，加速了，最后1公里，加速了啊！往回跑了。OK， 就想抨击一下这些人，就拿这种事蹭热度，他们也没安什么好心。我跟你说，这种东西看的太多了。OK， 我先去跑一会儿。OK， 这一段
多，差不多不到1000米，争取跑到1000米再停今天。最后1公里的配速还是要再提一提的。OK， 这样好一点。所以说呢，除了那些黑键盘手、黑的网暴民们，对吧？这种人我已经懒得骂了。除了他们以外，我觉得这些各媒体的、自媒体的账号，真的，你们应该有点良知，不要再去，特别是在这种最有热度的时候再聊这些事儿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是在蹭热度，你没有一点同情心，你知道吗？让这些事不停的发酵，然后更多人就要蹭这个热度。你说这个热度到底能给你赚上多少钱吗？对吧？也不一定吧。现在整个视频号里面的垃圾视频也是一笔一笔的垃圾视频，上来说了几句话就发，说了几句话就发，基本上想刷到一条有质量的视频没有，很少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个东西，你要指望着某些政府跟部门去改善他们，我是不指望。包括像这件事一旦发生了，又开始好多视频，交警队视频，一个女的坐在车上，旁边又放了什么，放了好几十个小孩，然后就放到盲区嘛，就说你看盲区都看不着，就开始做这种科普。你现在做这种科普有什么意义？一点意义都没有，对吧？这种事儿最悲惨的东西是啥呢？就是这事儿已经是个悲剧了。悲剧了之后呢，各种网暴的，还有各种蹭热度的，就已经很恶心了，对吧？当然，比这还有更恶心的事儿是啥呢？就这个事儿以后一定还会再发生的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恶心的一件事儿。就这个事儿，你看吧，以后肯定会发生，就不知道吸取教训。就算你吸取教训了，也不会有关部门去真正的去抓这件事儿，对吧？这很恶心，很恶心。包括之前我说那哈尔滨仇中强事件也是一样的，对，这都是赔1.6亿，谁赔谁都赔不起。最后怎么办？就得那些房东，就得认命，没办法。你把那个装修的人，对吧？你把屋主、把租房的判死刑了又能怎么样？对吧？死刑也不能怎么样，对吧？顶多就是钱还是赔不了你，政府能给你出钱，把那个所有的住户一人安排一套房吗？对吧？也不可能。对，所以说这事儿也特别的恶心。还差几百米，我再跑一下往前，你就在这等着吧。OK， 所以说呢，最可悲的就是这件事儿还会再发生，这是最可悲的。像程度强事件也是一样的。你看嘛，就国内这种只不过报道出来的这些。之前我在海南的时候，我家楼下就有人装修，我感觉他拆的也是承重墙，只不过他拆了一小块，你知道吧？这种事儿到处都是，没人管。OK， 这个每到29分钟的时候，它又会断一下，把最后100多米跑完啊，差不多今天还是6分钟跑完的。到100米。100米，29分36秒，38秒，20秒跑完个100米，有点难，说实话。加个速 ，OK， 应该没问题。OK， OK， 可以。OK， 超了8秒钟啊，但是也 OK 了，咱们不用太纠结这件事儿。总之呢，希望所有的悲剧不要再发生了。如果你真的很焦虑，很讨厌这种事儿，出来发泄一下，像我似的，把它说出来，可能就会好了。OK， 今天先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次见了，再慢慢聊，拜拜。小顾陪你碎碎念，下次见。